他觉得你这个扁桃腺肿大，影响到你的这个打呼，然后扁桃腺被剪掉，开刀完了以后要继续呼。所以你是白鸽了。为什么会打呼呢？会不会有可能，其实问题并不是在鼻腔跟口腔中间，而是在其他地方呢？那或者是你的另外一半，就是说，哦，你现在会打呼，你呼了会睡不着。现在会。对，那像这个都是表示说，就是属于那种痰湿体质，也就是太操劳、太累了以后，我们气不畅。元气不足，就要让它祛湿啊、健脾这样。那其实健脾最简单的这个方法，当然就是，其实从根本做起，其实是要做一个肌力的训练啊，运动啊，肌力的训练。肌力。那第二个呢，我要教大家的就是一个舌头的运动。那这边有几种方式。第一个方式呢，就是啊一呜的练习。第二个呢，要教大家舌头的运动。